见精准，然后万能准，敏锐。让新人来回访他们的熟门。那在这个过程中就非常的受激励。当地的居民啊，就是性格都很单纯，那所以那边爱主的弟兄姊妹啊，都非常渴慕主的话，跟要有这个同，以及很需要同伴的配搭。这样的配搭是清神的。虽然说真的是感觉那边很多的需要，对，那我们也是真的就是觉得说，哎，很有负担，下一次我们还要再去，然后就觉得说，哦，真的很就是很受成全。我们欢迎我们的林调和，在这个调和里面，他把生命供应给我们。那我们要把这个生命供应出去的时候，我们的灵就需要释放。人生都是被属灵所充满的，而且这个生活真是太好太甜美了。那在结训的时候，他上台奉献。那这次其实每次听他上台奉献，就是短，就是全间这个是，有跟主要一继续就是亲密的交通，建立起就是在训练当中。那样子的祷告的生活，呼求主名的生活，不能就是操练呢，每天都是规律的吃喝，那早上也是5:30就要起床，然后给人，也让我们能够再去牧养主的小羊，因为枝子若不在葡萄树上，就不能结果子。一世为目标为精神，一终身不过下个。高不高？但年轻人啊，你不要只活在我们自己的里面，你一定要看见神的经历。提摩太那里啊，保罗跟提摩来说，不可教导，不可注意，记住，对不对？不可教好与神经纶不同的事，我们要祷告。不仅我们单身的时候祷告，主啊，我们的家庭、我们的婚姻、我们的职业，我们都祷告。